不是一般的热啊，真的很热啊，兄弟们，满头大汗啊！这阿姨扮成这样子啊，结交善缘啊，兄弟们，看一下啊，能不能遇到有缘人？跟着我的镜头去看一下，走。能1元2元给我吗？阿姨，2元买个包子吃，结个善缘。结个善缘。够用啦，够用啦，唔使你搬啦。好多钱哦，能结个善缘吗？给2元买包子吃。包子吃吗，阿姨？没有钱，刚刚来呀。能结个善缘，2元买包子吃吗？能结个善缘，2元买包子吃吗？阿姨，能结个善缘，2块钱买个包子吃吗？今天让人买就买不到。啊，结交个善缘。你走啊，走了。给2元。1分都没有啊，我都卖不倒菜。啊，有缘人能否行善2元买东西吃？你想要钱，要1块啊，2块啊？你卖这个？哎呀，哦，你认识我？我不认识你啊。不认识我？嗯。那你为什么看着我笑？没问题的。没问题的。嗯。我看你很有善意。你能否行善2元给我买东西吃？2元是不是？买包子。哦，2元就2元吧。哦。可以给你。我看别人都是不看着我笑的，很凶的，你为什么笑得这么慈祥？我不凶，凶什么？这反正都是人呢，是不是？哦。 2块谢谢啊，谢谢你没有嫌弃我。没有就没有嘛。哦。给你了。啊，谢谢啊！不用谢。谢谢您的善缘，好人一生平安。不用谢。啊，好。身体健康啊，老板。好。我能当老板，日后我一定报答你啊。没问题啊。好，再见。大姐还在这里卖？哎。结交有缘人啊，兄弟们，这样子，今天我换个妆，再过去感谢一下那几位。来，兄弟们，我今天啊结交了有6位有缘人。 这样子，我换一个妆，然后洗个头发啊，然后去感谢一下啊。走，来看我洗头，看我的妆是怎么化的啊。这头发啊，几天没洗了，也很油，是不是啊？来，今天我阿姨就开一瓶洗发水啊，先开一瓶给大家看一下咱们这个洗发水啊好不好用。啊，这个扣啊，大家一定要记得拔开它。 弄一点，往头上一抹，哇，这个味道，这个香味啊，真的非常的好闻啊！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头发也非常的，这泡沫这么黑，是不是啊？泡沫非常的丰富啊！顺便洗一下手，洗一下脸啊！头发吹好了啊，兄弟们。 这个洗发水啊，真的洗出来非常的柔顺，而且啊，去屑去油，兄弟们啊，这个洗发水这样子2瓶啊，在外面1瓶就79，我放在视频左下角链接，39.9给大家发2瓶，收到货先拆开其中1瓶去用，好用咱们留下来，不好用直接给我退啊！多的不说，我也去结交有缘人去了，换衣服走。好不好卖？不好卖啊，天气。这个是什么菜？这个是南瓜园。 南瓜园，南瓜苗哦，这样子的，1把几多钱？一把6块钱。哦，1把6块，2把12块，还有吗？没有啦，就是这样一点点啦。哦，就是一点点。今天这个美女她说带我去干活，然后呢，我就说要她买点菜回去吃。哦。这2把菜我们要了。哦，你要？对，来。你要就给你啊。 来，我有找换3块钱的呀。3块就不需要了吧？您看，你刚才都给了我2块了，是不是？早给你啊。哎，不用，来这2块，哎呀，谢谢也给你了，谢谢你了。哎，不谢。我装起来呀。哎，你真的当真不认识我啊？我怎么会认识你的老板？哦。这们走那个市场的，是不是？哦，这样子是吧？嗯，是好的。来，这样子，谢谢今天呢相遇也是个缘分。我是出来结交善缘的，今天跟
的大姐啊，很有这个缘分。大姐，你看啊，我变个魔术，你看一下，你看一下我这个头发，啾！哎呀，这么漂亮，那么靓仔。我啊，这么靓仔，老板。我是4大帅哥之一。哎呀，真的，那4大帅哥之一，漂亮。就是这里叫花山，对不对？我是花山两龙。两龙，我是两龙的帅哥。哎呀，第一啊，来。不用啦，不用啦。来的。没关系，不用了，你这是一个缘分啊，缘分，收着一点心意，一点心意啊。我们宣传的就是这种爱心啊，有缘千里来相会，是不是？好人一生平安。你不用了，你们拿去啊。来，我再送送一瓶这个洗发水回去给你用。这个洗发水不用了，那今天啊，你收着，老板，没关系的啊，收着。你拿走了，不用这个啦，拿着，你帮我把这个就可以啦，不用啦。拿着啊，这个菜我等一下叫一个人过来拿，我去那边再结交个有缘人。叫人过来拿啊，好。在这里坐住啊。啊，你等我2分钟好不好？2分钟好。好，那我先过去了。这个东西啊，收着，一点心意啊。好，老板，好。这么多我呀，阿婆，我3天没吃饭了，给2块钱买馒头吃吗？阿婆有吗？有2块钱，阿婆，能给2斤给我吗？到时候把瓶子卖了给钱你啊。大叔能给个2斤给我吗？有钱吗？阿婆有钱吗？冇啊，来花生。我2日未食飯啦，你喺兩蚊雞買嘢食嘛？有啊，你更好啊。俾5蚊啊！你買咗幾錢啊？買咗120蚊。哦，好喎。你幾多歲啊？差唔多8歲，細細你呢？好身體啊！多謝你啊，身體健康啊！還在這裡啊？沒賣完啊？沒有啊？我吃一個啊！啊！给这么多我呀！这个大叔好人呢。要其他的换了啊？这个大叔是最好的人。刚才我过来，他给了5块钱给我。大叔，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。就那些大碗，让我帮他买，你全部买给我，早点回去，可以吧？可以啊，你称一下，真的。大叔还有点不相信，拿钱过来了，你相信我不？相信啊？几点钟来的？7点呀，7点啊，来呀。4点，那么早啊？是坐车过来的还是走路啊？我去加了，加了。啊！啊！實測根，你唔識我點解俾5蚊雞俾我啊？呢個我就有啲啦，你咁樣。你俾我好啲人啊，68蚊。係啊，唔攞咁多錢喎，點辦啊？啊？開玩笑啊！有錢啊，68蚊，呢萬32蚊，呢個幾十蚊唔使你走啦，好唔好？唔走啦，有俾你。
你啱啱俾咗5蚊雞俾我啊，更好啊真係。好，嗱呢5蚊雞飯翻俾你。啊，你啱啱俾5蚊雞俾我食飯啦，有錢啊！啊，攞住，全部俾晒你，攞住。誒，攞住啊，唔走啦。係啊，唔走。啊，唔走啦，好唔好？嚟嚟。你買晒啦就翻去啦，嗱。買住。阿叔，其實我同你講，我咧就話專門出嚟扮性緊用，係啊，係有冇嗰啲老人咧關心下我，如果佢關心我咧，我就關心下你。哦，你睇下，有錢啊，有錢，你有錢就歸下你。啊，攞住攞住，啊，翻好嘅。俾你嘅，送俾你。啊，而家買咗啦，翻去啦，翻去啦，再送2萬蚊俾你，買啲嘢食。啊，你嚟呢度遠唔遠啊？冇計遠嘅，冇幾遠啊？半粒鐘得。啊，搭車半個鐘。哦，身體好喎，80幾歲，超勁重啊！啊，攞住，啊，一齊攞住。啊，多謝你啊！誒唔多謝，我送罐蓮藕粉俾你。呢個啊，打開之後用滾水沖，早餐食、晚餐都可以噶。哦，多謝多謝，好，多謝你老闆啊！好。我看遍这人间坎坷辛苦。感谢有你伴我一生，让我有勇气做我自己。感恩的心，感谢命运，花开我也。啊，走了，这条，快给我，等一下给钱给你，等一下我把瓶子卖了给钱给你。那个，啊，没弄啊！我这里痛，另外一块没人弄，没得弄啊。没吃饭了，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大叔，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3天没吃饭了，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3天没吃东西了，肚子饿了。哎呀，能给2块钱我买包子吃吗？2块钱买包子吃。没有买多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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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命啊！哎呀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肚子饿得不行，老板行行好。哎呀，哎呀，头晕了，低血糖犯了，有办法吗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没办法，自己走吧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。3天没吃饭了，老人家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哎呀，全身发抖啊！爷爷能给我1块钱吃包子吗？以后
这个爷爷好，这个爷爷要掏钱了，这个爷爷长命百岁，这个爷爷人好，谢谢你哦，哦，感谢你哦，好人一生平安，祝你200岁。我嘴巴是镶了金，我这个扩了光的，说话很灵的。哦，祝您健康。您卖这个，你卖什么东西啊？卖这个。哦，我走了啊。哎，这个老人好，这个老人一看他的面貌啊，就知道啊。不多说了，我也去结交有缘人去了啊，兄弟姐妹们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。大爷，你这手怎么了？有点疼。哦，是中风了吗？哦，这个菜是你的。花生是你的。哦，可以吃吧？可以。可以啊，大爷，你怎么那么好？你自己都不容易，看你为什么愿意给1块钱给我买包子吃嘞？刚才是不是你给了1块钱给我？是。那你为什么会给我嘞？给你一点也可以嘛。给我1点也可以。哦，看我有困难了是吧？哦，这样子的。那大爷，您这样拿个东西啊。哎呀，我刚才去买肉吃了，我买肉回去吃。装起来，大爷。全部装起来。拿这个袋子吧。和你做袋子算了。啊，对，拿那个蛇皮袋。你看一下这里多少？10公斤，对不对？20斤。21斤。对不对？对。哦，21斤啊，兄弟姐妹们。算20斤算了。算20斤呐！你看这个大爷有格局吧？大爷就是大爷，你看，直接说21斤，说算20斤算了。哦，那我们还是要给大爷，是不是？但是他有这份心呐，是不是？哎，人家有这个行动啊，是不是表露出来了？啊，给钱，你那里给钱啊，直接给钱给大爷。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对了没有？对了没有？对了。啊，你坐下来，坐下来，坐下来啊！哎，大叔，家里几个人吃饭？5、6个。啊？5、6个人吃饭。怎么你出来了？老伴没一起出来？老伴在家里。在家里。哎，70几了？76岁了。76岁了，大爷，我刚才买了块肉，我也不回去，这块肉送给你。算了嘛。拿着。收着。哎，拿着，没关系。你拿去了。来，拿个袋子装着，好不好？给的。来，坐着，大爷，您坐着，您坐着。来，大爷，其实啊，你认得我吗？认不认识我？他们都叫我叫义哥。叫义士。我叫义哥啊，叫义哥。我其实你看啊，我会变魔术，我变个魔术，你看好不好？啊，你看，money 红灯，哎，现在是不是帅很多了？帅很多了啊！来，那个早点回去了，好不好？来，我拿点啊，送包菜种子给你。我结交有缘人，让你啊有菜吃。对，这个肉啊，你俩手进去了啊！来，今天我们再送点菜给大爷。大爷，这个是福林榨菜，来，拿着，要的，没事的。这哪门吃的？榨菜，炒肉丝，下面条。哦，放点。我们这样吧，再送1包这个1斤的这个黑木耳给大叔，好不好？这个木耳啊，也是炒。老板说。给个你用，买东西吃，好不好？谢谢你啊！啊，我也谢谢你，好不好？我也谢谢你，你还谢谢我。哎，你坐着，不用起来，好，坐着，好，我们拍个照，好不好？耶，好，先回去了，好，回去了啊。2块货，可不可以给2块给我买个水喝？我到时候把瓶子卖了还你啊，好不好？我这有钱吗？我拿一下。哦，没钱啊，好。来说，买口吧，可不可以给2块钱买个水喝？没有，那你给我啊，好人啊，好人一生平安啊，大叔。来，好，
好人一生平安。好，谢谢哈，谢谢。可以给2块买水喝啊？可以给2块钱。阿姨，可不可以给2块钱？啊，我不要茄子，要2块钱吗？没有。我刚给大叔给要的这2块钱。苦瓜怎么卖，大哥？3块。3块钱。3块钱早上买4块钱，3块钱很便宜。那个是吧？好甜啊！3斤6两。3斤6两，多少钱？谢谢啊，老板。大叔，等一会儿啊，刚刚那位有让我等一下去感谢一下他。有个好消息啊，我今天不带货，兄弟姐妹，就是你们平常在超市买的10块钱3包的这个青藏湖的这个盐啊，现在兄弟们有个你2块钱给他。是啊，这么好心啊！好心的，你看见我？对呀，我在那边看到你。他要2块钱干嘛？他说给这个喝水，卖水的喝，卖水的。我都给他2块钱，他不是我的，他没有啊，我都给他2块钱给他。你心地非常的善良。不是，多钱的，多了我都给不出去，老大了，找不到多钱的，很穷啊，找不到钱的农民，找不到钱，你心地真的很好。他就不打水喝，他说您是好样的，向你学习啊，在别人有需要帮助的时候帮助一下人家，对不对啊？谢谢。你说一下大叔啊，我没有什么特长，我会变魔术，我变个魔术给你看一下。你看吧，这个魔术变的好吧？认识我吗？刚才那个流浪的是不是我这样子的啊？有点戏啊，有点是。那你觉得是不是我？我这人老的都不敢说。没关系的。他说其实刚才那个人就是我。我是你。对，我就是看有没有在我困难的时候有人伸出援手帮助一下我啊，没有其他意思。大叔您是我今天这一站的最有缘分的人，也是最善良的人，所以的话啊，我也要报答一下您。不要，这200块是我一点心意。您刚才说了，你也家里也很漂亮要，您拿着，不要，这是我一点心意。到时候我帮你放这里，您拿着啊。好人一生平安，谢谢真不容易，家里也有困难，是不是？对。马拉卖帮不来的孩子啊，我劝你，我给他100块钱。不用，拿着。没事的，这是您善良的回报，知道吗？有时候到我家去容颜我都容颜。好的。容颜我自己的真的不好意思啊，人家说我贪心。没有，一点不贪心，这是您应该得的啊，应该得的。说我贪心啊，2块钱。那这是香油了，也是送给您的，好吧？拿回去给你的孙子吃，给我孙子。好，谢谢。好人一生平安啊，大叔。好的，我先走了啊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好的。好。累了，风高。谢谢你给我的爱，今生今世我不忘怀。谢谢你给我的温柔，谢谢你老人家。唱的好不好听啊？好听啊！2块钱要。哎呦我的妈！好，谢谢了。还要不要听？不听了。这个2块钱划不来了。大叔，谢谢你啊。你咱冷静。等一下，你这个鞋子怎么成这样了？是不是这个大叔是不是人很好？大叔，我给你买双鞋，这2块钱还给你，来买双鞋给你，等一下砍点肉回去吃，好不好？再换双鞋，给他换双鞋，39码的。家里几个人吃饭？就我呀。你一个人啊？老婆呢？没有。没娶老婆？
你是买一条老婆，没讨老婆。哦，那你一个人你都这么好，刚才我说要2块钱，你就给我2块钱。是唱的好听啊！唱的好听，这个大叔说我歌唱的好听，第一个评论我的说歌唱的好听的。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，就那些大网红啊、大明星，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。啊，太太，哎，姐子，有袜子吗？有。拿双袜子过来，拿双袜子啊！我觉得光脚，今天不过我也没穿袜子。这个鞋不要了吧？哦，不要，不要了啊！来看一下大叔的鞋，穿了多久了？啊呀，头牛啊！哦，就是那个看牛去为了牛吗？为了几条牛？2条牛，一个仔仔。哦，还下了一个崽，这是总共2条。哦，一条大牛。哦，然后衣服买一套衣服好不好？买一套衣服，裤子拿个裤子给他。我给你用。没事，好不好？今天相遇是缘分，你歌唱的那么好，奖励你的。这样啊，对，这种好，这种好啊！来，转起来，老板娘，转起来，开心吗？今天？哦，开心啊！歌唱的好啊！开心。哎，下次去你家里好不好？哦，啊，什么村？下沙田有多远啊？那有3里路啊，应该有3里。3里路是不是？好。啊，袋子有吗？都把手机更有压力。来，在上面送个透骨贴吧，这个膏药贴这个。好吧。来，再给个红包给大叔，我们也下一个有缘人了，好不好？给个红包给你，今天那个过节，父亲节啊。当然不同。那我就当一天，就当半个小时你的儿子，好不好？让你过个父亲节啊！哎，给个红包给你，好，节日快乐！好，再见啊！握个手，哎呀，大叔，你看，哎，慢走啊，拜拜。你怎么这么好呢？不认得我，给5块钱给我。因为我是干辛苦啊。自己也受过苦，知道啊。哎，你好啊。你好，这个豆腐你的。怎么卖啊？5块钱一斤。5块钱。你想要，我送你给你吃啊。我这个煲汤很好。我3天没吃饭了。你3天没吃完了。这个10块钱卖给你好不好？10块钱。卖给你。3天没吃完了。啊。那。送给你啊。送给我，我把这个给你好不好？这豆腐啊，你的自己做的啊？我10块钱。自己做的。 3天没吃完，打我豆腐我给你吃。打个豆腐给我吃。谢谢你哦。哎呀，这阿姨真好哎。好人呐，今天碰到好人。家里几个人吃饭啊？我家里啊。我家里有10个人吃饭。10个人。家里穷啊，家里苦啊。家里穷苦啊。谢谢你啊，谢谢你啊，阿姨。你多大年纪了？70岁了。 看不出了，好吃，这豆腐自己做的，你怎么这么好呢？不认得我，给5块钱给我，我给那个给你，你又不要。我自己穷啊，我的那个借的钱够啊，在读书毕业的话毕业钱，没我掏过去去了，我那借的钱，因为我是干受过苦啊。自己也受过苦，知道啊。我跑到另外受苦了，而且我是自受苦啊。我呢？ 身上有钱，我是出来结交有缘人的。你真的很善良，很有爱心。豆腐数一下多少块，用那个袋子，每个袋子装起来，我全部帮你要了它。这个阿姨真的很好，
阿姨，这个豆腐这里多少钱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6块钱，对不对？你帮我拿到那个路口那里，有那些老人，我送给他们，好不好？哎呀，来送给你，送给你。这豆腐花，70岁以上的老人，你每个人送1碗给他们，多少钱我全部付给你，好不好？送的啊！70岁以上的老人过来点1碗豆腐花啊！你们辛苦了，买菜也辛苦了，卖菜。啊！哎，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。就那些大网红啊、大明星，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。哎呀，现在那个豆腐花也拍完了啊！看一下这里多少钱？这5块钱还给你。哎呀，你过来，来这5块钱。哎，有，我刚才跟你开个玩笑而已，知道吧？开个玩笑啊，对。有钱。我先做好，你又做。阿姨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啊，60块钱吧，给你60块。哎呀，要你拿钱啊，拿着，好不好？啊，我再送200块钱给你买东西吃。啊，拿着，没事的啊，没事啊，没事的，没事啊，你也不容易啊，卖点豆腐，为你的善良感动了我。这个是5指毛桃煲汤的啊，就是家里煲排骨啊、煲猪脚啊、煲那个鸡鸭都是非常好的啊。但是这个5指毛桃啊，也是那些老人家那里收的啊，放在下方链接，兄弟们如果有那个的话，可以下方链接下单啊。东提这个纸给你回去用啊，擦一下啊。好的，你也早点回去好不好？那我也先走了，阿姨。好。